伫咧花莲沙卡塘步道失踪的油加5卫生员，经过几日天的搜救，今下晡有重大进展。搜救队表示，除了进前先找到爸爸和大汉查某囝以外，今仔日其他3位罹难者也拢找到啊。台记者卢尚如、曾俊佑，人就咧前进指挥所，透过镜头带大家来听搜救队上解析的说明。新主播记者目前人就守伫咧花莲消防局新秀分队的前进指挥站，现场咱会当看到咱的搜救队员今仔日已经完成任务，转来到消防局了。花莲大地震了后，德鲁库沙卡洞步道正到重灾区，目前失联的6个人当中，就包括油价一口15个人。伫咧下晡3点多的时，沙卡洞的搜救有重大的进展。搜救队伫咧步道0.5公里的所在，找到油价其他3位罹难者的遗体。搜救队表示，现场的有找到油价3个人的证件，所以推定讲分别是妈妈和8岁的后生甲5岁的查某囝，一口罩5个人拢已经送到花莲殡仪馆来确定身份。镜头咱来听搜救队讲上新的进度。第3具的跟第4具，也就是 V4、V5的大体也一起出现，然后我们也迅速把它整理，然后把它打包，把它带回来。然后后来在经过挖掘机的挖掘，然后我们的威尔森那搜救犬，后来又发现另外一个最后一位是确定是小朋友，我们就把它发现了，然后刚刚才完成这个把它带回来这个任务。经过搜救队无眠无质的搜救，总算好这油价一口罩顺利脱困。目前沙卡洞步道还阁剩2位新加坡的游客也未找到，甲中和矿场的1位矿工。但是搜救队表示，因为新加坡游客伫咧1.8公里大水港壳后壁的旁边位置是峡谷的地形，大型机具是真歹入去，所以后续咧因会阁继续想办法抢救。以上就是记者卢尚如、曾俊佑伫咧花莲消防局新秀分队的上新的连续报道，再来甲镜头交互主播。